眼泪汪汪的。来，妈妈带你去看医生去。在昨天晚上严重起来了，在今天下午也烧了一下。啊，看一下宝宝吗？应该比上次要好吧？他昨天，等你听好的说啊。他现在有点喘。对，还有点喘。你现在会一样。你这个问题。他咳嗽是昨天早上咳得厉害起来，前2天就是噼里啪啪的咳了几声，就是昨天才。时间应该有几天哈？对。三四天了应该。自己药都吃了没有？吃了个头孢。你的体温保护不怕。我38.2了哈，是有点高的哈。我重度。我昨天给他物理降温，今天也给他物理降温，用那个温水给他额头给他擦了。可以，现在不是特别高，你要物理降温一下可以。像他等于是现在头孢吃了没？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你上次那个滴滴的10毫升的那个。那个滴的。一滴。给你弄点膏药贴一下，那个胸口啊。像我们这里是不大做，就做的比较少，都贴膏药可能用的更多一点。膏药更适合是吧？膏药一般用的比较多一点。小袜子都搓掉了。耶，不哭，快好了，宝宝，快好了啊！不哭，好了。耶，眼泪都挂到脸上了，宝宝。你衣服都没给他穿起来。对，我哄一下他先，安抚一下他的情绪啊。好了吗？宝宝眼泪汪汪的，鼻涕都流出来了。宝宝昨天晚上有点咳嗽，然后发烧。昨天晚上我跟老公2个人1夜都没睡好觉。宝宝额头烫，手心也烫，然后呢就给他物理降温，用那个温热水给他额头、腋下还有大腿2侧，还有这个脖子的2侧给他降温。就感觉下午还是有点咳，但是没有咳得这么厉害。然后不放心，又带他再去看了一下医生。后来医生又配了一点药，给宝宝胸口贴的药也贴起来。在明天我们还要去一趟给宝宝换药。宝宝一感冒就眼泪汪汪的。现在宝宝是出芽期，抵抗力也会下降，容易感冒。这2天这边天忽冷忽热，一下子太阳晒得很，一下子下雨又冷得很。看到别人吃，嘴巴想吃啦。宝宝，我给你眼泪擦一下啊，擦一擦，哎呦，碰都没碰到就眼泪掉下来了。大肠面。做完先给你。我跟老公2个人，一人点了1碗面条，我这碗是大肠面，再点了一个这个豆奶。这个面条里面有酸菜还有大肠，搅拌一下。这是个手工面。现在我们吃好了，准备回去。